这是一台苹果14电池选项，我们点击你的电池寿命已经很差了，79啊，已经衰减了21%，这会怎么弄呢？换电池就行啊。售后换电池比较贵嘛，要700-800块钱，600到800块钱之间。我们第三方呢有一个便宜而且省钱的方案吧。我们这台是14啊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提升多大吧。OK。我们第一点酒精，把这个长条的电池给它拆掉。今天我们的电池换完之后，第一点没有弹窗，第二点不会发热发烫，第三点呢，它是有原装防水胶给你做保压恢复气密性的。第四点，电池健康度换完在设置里面直接会拉满，提示100%。还有第五点，我们没有隐形消费，只要它鼓包了，包括电池效率后面使用衰减了低于80以下，我们免费再给你换块新的，然后重新再做质保1年，有7天无理由免费试用，有一个连头带线有3天认证的套装送给你，还有一个价值39的钢化膜。这是14啊，苹果14的手机电池，木白油品，然后它是超柔的3590，比你原装电池容量大10%，换完在设置里面会提示100，电池健康。还有一点就是我们有原装防水胶给你做保压，你的旧电池我们给你打包好让你带回去，原配还在。如果哪天你要换新手机了，这个手机要卖，记得找我们师傅帮你把这电池免费装回去。换完之后性能呢未验证啊，这种是没有办法避免的，因为我们是第三方嘛，肯定是未验证了。最大容量会直接提示100%，实际它的使用寿命应该是110到120，因为我们是超柔版本的，续航时间比新手机还要更久一些。这是一台苹果14电池选项，我们点击你的电池寿命已经很差了，79啊，已经衰减了21%，这会怎么弄呢？换电池就行啊。售后换电池比较贵嘛，要700-800块钱，600到800块钱之间。我们第三方呢有一个便宜而且省钱的方案吧。我们这台是14啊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提升多大吧。OK。我们第一点酒精，把这个长条的电池给它拆掉。今天我们的电池换完之后，第一点没有弹窗，第二点不会发热发烫，第三点呢，它是有原装防水胶给你做保压恢复气密性的。第四点，电池健康度换完在设置里面直接会拉满，提示100%。还有第五点，我们没有隐形消费，只要它鼓包了，包括电池效率后面使用衰减了低于80以下，我们免费再给你换块新的，然后重新再做质保1年，有7天无理由免费试用，有一个连头带线有3天认证的套装送给你，还有一个价值39的钢化膜。这是14啊，苹果14的手机电池，木白油品，然后它是超柔的3590，比你原装电池容量大10%，换完在设置里面会提示100，电池健康。还有一点就是我们有原装防水胶给你做保压，你的旧电池我们给你打包好让你带回去，原配还在。如果哪天你要换新手机了，这个手机要卖，记得找我们师傅帮你把这电池免费装回去。换完之后性能呢未验证啊，这种是没有办法避免的，因为我们是第三方嘛，肯定是未验证了。最大容量会直接提示100%，实际它的使用寿命应该是110到120，因为我们是超柔版本的，续航时间比新手机还要更久一些。这是一台苹果14电池选项，我们点击你的电池寿命已经很差了，79啊，已经衰减了21%，这会怎么弄呢？换电池就行啊。售后换电池比较贵嘛，要700-800块钱，600到800块钱之间。我们第三方呢有一个便宜而且省钱的方案吧。我们这台是14啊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提升多大吧。OK。我们第一点酒精，把这个长条的电池给它拆掉。今天我们的电池换完之后，第一点没有弹窗，第二点不会发热发烫，第三点呢，它是有原装防水胶给你做保压恢复气密性的。第四点，电池健康度换完在设置里面直接会拉满，提示100%。还有第五点，我们没有隐形消费，只要它鼓包了，包括电池效率后面使用衰减了低于80以下，我们免费再给你换块新的，然后重新再做质保1年，有7天无理由免费试用，有一个连头带线有3天认证的套装送给你，还有一个价值39的钢化膜。这是14啊，苹果14的手机电池，木白油品，然后它是超柔的3590，比你原装电池容量大10%，换完在设置里面会提示100，电池健康。还有一点就是我们有原装防水胶给你做保压，你的旧电池我们给你打包好让你带回去，原配还在。如果哪天你要换新手机了，这个手机要卖，记得找我们师傅帮你把这电池免费装回去。换完之后性能呢未验证啊，这种是没有办法避免的，因为我们是第三方嘛，肯定是未验证了。最大容量会直接提示100%，实际它的使用寿命应该是110到120，因为我们是超柔版本的，续航时间比新手机还要更久一些。这是一台苹果14电池选项，我们点击你的电池寿命已经很差了，79啊，已经衰减了21%，这会怎么弄呢？换电池就行啊。
售后换电池比较贵嘛，要700-800块钱，600到800块钱之间。我们第三方呢有一个便宜而且省钱的方案吧。我们这台是14啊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提升多大吧。OK。我们滴一点酒精，把这个长条的电池给它拆掉。今天我们的电池换完之后，第一点没有弹窗，第二点不会发热发烫，第三点呢，它是有原装防水胶给你做保压恢复气密性的。第四点，电池健康度换完在设置里面直接会拉满，提示100%。还有第5点，我们没有隐形消费，只要它鼓包了，包括电池效率后面使用衰减了，低于80以下，我们免费再给你换块新的，然后重新再做质保1年，有7天无理由免费试用，有一个连头带线有3天认证的套装送给你，还有一个价值39的钢化膜。这是14啊，苹果14的手机电池，木白油品，然后它是超柔的3590，比你原电池容量大10%，换完在设置里面会提示100电池健康。还有一点就是我们有原装防水胶给你做保压，你的旧电池我们给你打包好让你带回去，原配还在。如果哪天你要换新手机了，这个手机要卖，记得找我们师傅帮你把这电池免费装回去。换完之后性能呢未验证啊，这种是没有办法避免的，因为我们是第三方嘛，肯定是未验证了。最大容量会直接提示100%，实际它的使用寿命应该是110到120，因为我们是超容版本的，续航时间比新手机还要更久一些。